小飞机主观镜头看到的竟然是一栋又一栋的高楼，而且经过住宅区不闪不躲，还刻意压低高度。飞机低空穿梭在住宅区引发议论，眼尖的网友发现地点在四川成都，飞机还飞越四川音乐学院、西南石油大学，人口和建筑都非常稠密的地区。最低飞行高度低于飞行区域内住宅顶层高度，涉嫌违反民用航空监管法规。根据大陆民航法规定，飞行器在住宅区或集会上空高度都得高于障碍物300公尺以上。虽然四川这架飞机机长解释高度是按照航空管制部门要求，但飞行路线还是明显违法，被网友炮轰根本是拿人命开玩笑。类似的案件在大陆首都北京也发生过，飞行员无视法律硬要秀特技，把飞机高度压低到和桥面等高，飞越官厅水库大桥和京张铁路桥之间的狭长水域，耍帅的下场就是害公司得被罚款43000元台币，自己也被暂扣驾照6个月和吞下约合台币4300元的罚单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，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